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本公司最畅销的商品——神不奇迹3段式SPA联盟头。首先你仔细看的外观，它最大的特点是它的外观采用透明的设计。以前你家里所使用的联盟头都是这种一体成型的，像这种铁的或塑胶的我都不敢用。回去你家里有空看一下，里面弄了谁勾谁谁，重点你看不到，也不能做清洁。我的联盟头最大的特点在它的外观，透明的，藏污纳垢一眼很清楚。但它的关节，你可以像我这样转下来。拿一支你家里不要的牙刷，哪边脏你全部看得到了，都可以做清洗。那除此之外，这里面联盟头还可以特别帮你达到过滤的效果。为什么要过滤？你家里喝的水都知道要过滤了，何况你在洗澡、在冲澡，水也要更加要过滤的效果。那你这个倒回去，今天我们公司特别帮你准备2道石头，有黑色跟橘色的，黑色叫所谓的麦饭石，橘色叫电解石。它专门在过滤你家里水管，包括你家里水塔老旧没有再做清洗，里面有重金属跟铅的杂质，让你倒回去可以用到更干净的水。而且除此之外我这边有个按键，你可以做到3段式的切换，这叫第1段强力水柱，第2段发洒式，以及第3段叫交叉模式出水。你不用特别到外面按摩SPA，在家里就可以自己按摩、自己SPA了。那其实这联盟头还可以帮你同时到加压省水的效果。最大的重点就在于我的出水孔雷射雕刻，帮你达到466个出水的洞。孔密帮你做到省水，因为它的水不会乱喷，不会乱溅。孔隙帮你做到加压，因为它的水非常的集中。那有多加压呢？来跟大家报告一下。像以前家里如果遇到洗澡巅峰时刻的时候，水压不够的时候，都会出现像这种情况。水就像这样子小小的一点点1咪咪。那以前你家里如果没有装加压马达，你会买什么？就是买这个500-600块的这种变段多段式的联盟头。但回到家里都会失望，为什么？你装上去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一点，水压满足不了你就像这样小狗在像尿尿一样。因为它出水孔太大了，水太不集中。我这个倒回去，它的联盟头可以帮你做到加压，帮你做到过滤。有多加压？你仔细看，一样的水压，一样的大小，但是出来的水却帮你做到自动增压的效果。这个你倒回去一样3段式的出水，3段式的增压。那这个倒回去就有它的价值了。除了帮你做到自动增压之外，同时间帮你达到省水的效果。那有多省？我现场做个小小的实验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今天现场准备了2个4000 CC 的量杯。那我把2个水压同时间开到最强，开到最大。那我同时间把量杯整个放下去，你可以仔细看它的最大差别在哪里。来，1、2、3。以前你在买的联盟头有个缺点，它是多少水进去多少水出来，它的水非常的阔，非常的散。重点不能帮你过滤，不能帮你达到省水的效果。我这个带回去，无论你家里是切任何一段，它在后面帮你做到过滤，帮你做到省水。你可以仔细看一下聊天不到30秒的时间，它一共帮你省下了多少？你可以仔细看了。以前你所使用的跟现在它最大的差别。那这个是将近帮你省下30%。我在介绍的时间是不到30秒的时间，你平常洗澡、冲澡5分钟、10分钟以上，那我这个差距会越差越多，会越省越多，到你会发现根本不用钱。最后跟大家报告一点，好用的商品、仿冒品也特别多，一定要指明我们公司的神不奇迹3段式SPA联盟头。你不要再像以前夜市、菜市场随便乱买到像那种的。我们的联盟头跟外面最大差别在哪里？它的出水钢片。我们这边有印制我们公司的联络电话号码，我们公司有做个完善的售后服务。今天这个商品带回去，除了今天让你用心安之外，最主要它的材质。它不像一般的塑胶，不像一般的亚克力，这个叫 PCA 的塑钢，也是奶瓶安全帽材质。第一个，它耐高温，你家里洗热水完全不烫手。那第2点，这个带回去它本身是耐摔、耐敲、耐用的材质，不容易敲坏，不容易敲烂。如果哪天跟你摔坏有任何问题，我们商品这边有留我们公司的电话号码。接这个商品带回去，不怕你们用，只怕你不用。那今天谢谢大家，那记得一定要用到个干净的水。好用要多多介绍，谢谢大家。